你们呢？隔壁是一个小朋友。今天呢，我们要讲这个故事叫做《My出来佛给谁阿摩耶》。出来佛，你们知道什么吗？火柴。为什么叫出来佛呢？是因为“出”这个字就是客家话翻成中文的话叫做“擦”的意思。然后一出那过去呢，就会点功夫诶。故说点一个呢，就会用到出来佛。My出来佛给谁阿摩耶呢？佢都有个年30嘅安补頭，年30就是年30，就是年尾的時候，那時候冬冷，很冷，對，冬很，寒假呢都落雪咯，沒錯，就落雪了，對不對？而呢就13年當故事都攞杯來買呀嘅出來貨，唔過呢今年啦生意唔好，生意很不好。佢乜嘅都冇買睇，唔過呢佢會想到佢係全部開發會問爸爸媽。第一時間，忽然間呢有一團馬車，跑，是哪個去？馬車係嘛㗎？馬車。答對了，你們都很聰明呢。一團馬車夾喺是哪個去？結果一個馬車是到跳腳嘅，一個小妹嚇到佢本身咧着得拖鞋，穿着拖鞋，跌睇咧。故時有個同學，佢就知道的大差咗。忽然間呢，佢就想到這個神紅有乜嘅？有火柴的。他就把火柴呢拿出第一根第一支出來火，佢點第一支出來火，唰，直接，哇！神紅出現一個爐嘅火，火爐。佢就想講，哇！爐火按少暖，數春啊，出去想到名一個爐火嘅時間。發生什麼事情？不見了，滅掉了，火熄滅了，爐火也不見了。後來佢就想講，哎呀，冇按鈕呢，來點第一支出來火，第二根火柴，他就把它點開來，一點嘛過去，結果佢看到乜嘅？佢就看到一個飯桌，飯桌上面有什麼呢？餅哎，有芥蘭糕，還有乜嘅？還有肉，對不對？佢看到那個飯桌蛋糕，佢準備要來吃的時間，要來吃這個餐桌上美食的時候，佢就發現到我要洗了。No， 飯桌蛋糕那個配偶烤鵝就向他跑過來哎，結果佢數一寸，哎呀，拿那個配偶嘅時間才發現到，哇，發生什麼事？火又滅掉了，配偶又唔見了，而家又冷又妒忌，結果佢就想講冇按鈕拿。你就留第3支出來火，我留佢點講來，點講嘅過後，看到一個聖誕樹，對不對？一個聖誕樹蛋糕呢，就掛電動的玩具，對不對？當他想說，哇，好幸福哦，我們有去個聖誕樹的時間，結果窮樣一數春啊，所以想到咩呀一個聖誕樹，哇，火又滅掉了。你想講好呢？冇按鈕會發火，我來點講第幾多支？這第幾支火柴啦？第4支。第4支出來火。1、2、3、4。第4支嘅出來火，按鈕一點乜個？哇！佢最像樣嘅阿婆呢，就出現到佢嘅面前。佢實在很像阿婆哦。人怕講，一支出來火點講，當佢滅掉嘅話，阿婆又唔見呢，佢攞所有嘅出來火就攞佢向下點講來。佢想講按鈕嘅話呢，火就會講較久嘅時間，火就會燃燒更久嘅時間，對不對？那這時候呢，佢嘅阿婆就帶定佢向下去到一個素材，嗰個素材呢唔會妒忌，咩唔會冷。哇！我可以跟佢最想要嘅阿婆向下，太幸福了。所以呢，佢就難得一個阿婆笑眯眯嘅睡睇咧。到第2天天夜，佢上來家下呢，佢到街路巷本人家發現到，佢睡到街路巷，身體呢冰冰冷冷。故事就到呀到尾嘅結束。雖然講呢，點講也出來火，講起來當初冇識到，咩冇受難到，不過佢看到嘅佢最想要看到嘅阿婆，對不對？聽完了這個故事，My出來火嘅誰阿妹耶？出來火嘅誰阿妹耶？誰阿妹？來給自己一個愛的鼓勵。我們第1堂課結束了，來預備起。